最后一个问题，七号。男嘉宾你好，就是如果一个女孩跟你一直冷战的话，你具体你会怎么做呢？我一定会去找她，先去问清楚原因的。那如果是双方沟通达不到一定程度的话，我觉得会适度的先让双方冷静一下。我也不知道七号对这个问题的不满意是，我觉得他没有说到我心里的想法吧，所以我就灭灯。这个女生问这个问题啊，她其实是在求助，但是男生刚才说了一句，但我觉得他只是没有组织好哈。他说了一句，那我再让他冷静一下。然后女生是本来我已经冷，我是渴望热的啊，然后你再让我冷，我就更不开心了。因为这个时候你让我感受一下你的温度嘛，所以就是如果他可能想听到那样的答案哦。